看一下呀，吸满汤汁的炸弹来喽！你们那儿螺蛳粉卖多少钱一碗呢？趁着我们来这家，11块钱一碗，可以号称是西安螺蛳粉天花板了。又馋了，走，还挺没有吃螺蛳粉了。回到门口有那味儿了。哦，这个味儿，在这儿点吗，老板？还是要一个香辣螺蛳粉，都有多辣的呀？多辣的可以。啊，那我要特别辣，香辣的，贼过瘾那种。然后再加个豆泡，加份腐竹，再来一个桂林干捞粉。啊，再来个炸蛋吧，炸蛋是多少钱，老板？2块钱，神仙物件。多少钱？老板，我付了30。30元。好了，家人们，来看好了，加一份豆泡有个4、5、6、7、8个吧，咱也没数，反正看着是真的实惠啊，11块钱这么一份，腐竹这么多，然后我再花2块钱加了个蛋，加了份豆泡，另外再加一份腐竹，在这儿放着呢。我们还给先要了一份这个桂林干捞粉，然后问老板，我说这玩意儿我没加呀，他说本来就有，13块钱这么一份，上面加了锅烧和叉烧，就这次，哈，来，赶紧先吃一个煎蛋，吸满了螺丝汤底和辣油的炸蛋，太香了！来个粉，那粉看着好粗啊。我愿意尝这家为天花板，真的超级好吃，而且卖相贼好。你看他们家酸笋，哇，这么大的酸，也不知道柳州当地是不是这么大？好吃吗？干捞的好吃吗？好吃，味道超级足。这边看着好香啊，膨胀起来了都。你们爱吃豆泡吗？汁水都蹦出来了，太带劲了，必须得就个饭。你别说，我们去年是10月份拍的，拍完到现在人家视频不降反增，而且没涨价，是不是？这11块钱一份，这太绝了吧！这太辣了我今天要特辣，他抹了一层薄汗，这个出油了都。哎，补个妆，这个是我在时髦 APP 上买的 AKF3粉，上脸1秒钟就哑光，而且皮肤瞬间磨皮，还非常清透。大家看到了吧？控油超级绝，可以持妆1整天。姐妹们如果有约会啊，可以用下这个。你吃个火锅啊，吃个烧烤啊，吃个螺蛳粉啊，吃个爆辣炒米粉，1整天它都不怕脱妆。正好平台给我和粉丝们生产了专属补贴，只要20多，我的妈耶！现在点小贝的评论区还能领188块钱的现金。此等羊毛不好废人哉，快点冲啊，姐妹们！快辣的我！腐竹泡好了，哎，你们爱吃这种大块腐竹吗？我最近吃了个螺蛳粉，那种袋装的，哇，腐竹就跟这个一毛一样，4×4，这叫。我下辈子想投胎吃柳州，不是个门，看着爽。出门自带炸弹，你们见过这种人吗？看我炸多好，又大又金黄又亮啊！没有说人老板炸的不好意思。看一下呀，吸满汤汁的炸弹来喽！很满足了吧？你们一定要这样吃，太绝了！哎，你说为什么开螺蛳粉在西安开螺蛳粉都各种姐，霞姐、王姐、丽姐啊？还有胖姐，西安酸爽胖，绝！2块钱一份，腐竹也太香了吧！好了，汤汁好浓啊，真浪费了。根本不跟我直视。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喜欢小薇店账，下次再见。辣，真辣，特别辣。